大家好，我是晨晨妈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开始织这个帽子哈。我们这个马上天气要转凉了，又到了戴帽子的时候。这个帽子呢，我是用松鼠绒的毛线，然后加上棒针织出来的，织的是这种非常好看大气的这种铜钱花。那这个帽子呢，是不分男女老少都可以戴的哈，戴起来效果也是挺好的，非常的保暖，而且弹性非常的大，弹性非常的大哈。我这一顶呢，织的是一款12岁以下的小朋友戴的，用了不到一团线，就是一团线还会剩下一点点。如果你要织成人款或者是12岁以上的，小朋友的，那么我们就需要一团多一些哈，需要一团多一些。棒针我用的是4.5毫米粗的，也就是7号的棒针，其他的就是剪刀和缝合针这些基础工具。这个帽子呢，我们会分3部分来讲。第一部分是这个帽檐，这里织的是这种双边的帽檐，双层的帽檐。你也可以织那种单层的，就是织这么宽，然后直接织花样啊。那么织这种双层的可能会更好看，保暖一些。第二部分就是帽身，也就是这个花样，这个主体花样部分。第三部分是帽顶，也就是收针部分，哈，收针部分。好，那我这一款帽子呢，底下这个帽檐呢、帽边呢，织的是单螺纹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织成那种双螺纹。单螺纹就是一针下一针上，如果你要织双螺纹，那就是两针下两针上都可以哈，都可以。今天呢，我来织一款成人款的哈，这个帽子说明一下，因为我个人觉得刚织出来的帽子呢，喜欢织那种就是第一次戴在头上会适当的偏紧一点的，因为这个毛线本身有弹性嘛，而且帽子戴久了，加上你去洗涤它。它是会变松的哈，所以我个人喜欢，一开始织的是那种开始戴就会稍微有点偏紧的。如果你要我这种，那我们起针数就可以适当少一些。如果你喜欢那种一戴就会比较松，你喜欢这种款式的话，那你起针的时候就可以起得多一点啊，起得多一点。我那一款就刚才那一款12岁以下的那一款帽子，我起了80针，帽边部分。织的起的是80针，到了主体花样部分再来加针。那如果是成人款的话，我建议大家起96针，起96针哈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我是比如说我是织帽边是织单螺纹，那我起的针数就是双数针就可以。如果你喜欢帽边是那种双螺纹，所以你的针数就必须是4的倍数才可以哈。大家明白吧？就这个意思。好，我们就是这样来起针的，右针穿到，我这里用的是环形针哈，你也可以用4根直针来织也可以。右针穿到这个第一针的左边，挂线挑出，接下来右针穿到这两针中间挂线挑出，好，就这样重复的起针。挂线挑出，每次入针点都是两针中间起自己需要的一个针数。起完了哈，那为了等一下我们第一圈首尾相连有一个无痕的处理，所以大家要多起一针。我这里起了97针，起了97针哈。大家起好了，用4根直针的话，就是注意，每2根针之间不要把它扭起来。大家把这个针这样呢也是一样的交叉的架好。然后我们再翻过来，因为是圈织，所以我们要让织线在右边，在右边。而且呢，一定要注意这一条起的针数，这条边边这条线一定不能中间这样扭起来织，它一定是这样统一的都朝里面哈，统一的都朝里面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开始织这个第一部分。帽边帽檐，这个帽檐呢，再次说明一下，我织的是单螺纹，也就是一针下一针上。如果你喜欢双螺纹也可以，就是两针下两针上，重复的织就可以哈。帽檐部分全程都是这样织，中间不需要加针，也不需要减针。好，我们首先进行第一圈的无痕处理，咱们的左针穿到右针的第一针里面。然后再用右针呢，把左边的第一针把它挑过来，然后这两针同时从左边放掉，
这样呢，我们就剪了一针，再把这一针转移回左针上。好，把两个线头拉拉紧，这样呢，我们就剪了一针，所以针数又回到了二的倍数或者是四的倍数，好，就是咱们所需要的这个针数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地方我们是因为我这里是环形针，所以我这里要放个记号扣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一针下，直线带上来，一针上，这就是单螺纹。如果你是双螺纹，就织两个下针，织完再把织线带上来，再去织两个上针，好吧？就这样的重复的织，这一部分呢是很简单的，没有任何难度。这一部分大家不加不减的一直往上面织，要织多长呢？因为我这个织的是双层的帽边，所以要织的长一点，织大概10到12厘米的长度啊，比如说小朋友你可以织这样大概10厘米或者11厘米，成人款呢要织这样12厘米，折起来呢才会比较好看一点。帽边呢已经织完了哈，有12厘米宽了，这个宽度呢成人是足够的哈，足够的。好，那现在呢我们这个还要再织最后一圈，然后这一圈呢是全部都织下针，同时这一圈咱们要加针。织完了这一圈，我们就要正式进入到第二部分，织那个花样哈。那么加针呢大家要算好哈，比如说我们这里起了96针，我们成人款需要加到108针，也就是再加12针，那就意味着每8针加一次，每8针加一次。好，好，我们就这样来开始，1、2，全部都织下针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8针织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加一针，咱们在这个地方把这里挑起来，在这里织一个下针，相当于加了一针。好，又开始第二次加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的，8针。好，我们又是在这里加一针。好，又开始第三次，大家呢就按照这个方法加。如果你刚好是轮到这个上针的地方加针，怎么加呢？我们就把这个线圈挑起来挂线，然后在这里织一个下针，就也可以加针哈。如果大家是织12岁以下的小朋友的帽子，我们起了80针，那么建议大家加到96针，也就是你80针要再加上16针，80针加16针就意味着每5针加一针，每织到5针你就加一针，明白吧？大家就是这样大概平均的去加针就可以哈。好，我这里呢已经加到最后一次了，最后一次，那我就在这里呢把它补起一针出来。好，加到这里之后呢，那现在呢我们就是要开始那个织那个花型，这个铜钱花。好，我把记号扣移过来。铜钱花的我们这一款花型呢，它是每6针一个花型，每4行一个重复哈。好，那你不管是多少针，你的方法跟我都是一样的，咱们的差别可能就只是什么呢？那个个数，花型的个数不同。比如说我这里是102针，那么我就是有17个6，那就说明我每一圈有17组花型哈。来看这个花型的第一行的织法。好，我们首先前面3针要织铜钱花，铜钱花的织法都是这样来织的。咱们挑起第三针，把第三针呢拨收过来，盖过前面2针放掉，相当于这里少了一针。那少了，等一下我们就要在中间加出一针。好，我们就第一针织一个下针，再把织线带上来，这样相当于空加了一针，也就是中间这个加的这一针它有一种镂空的效果哈。好，带上来之后，然后这一针呢咱们又织下针。好，所以大家看呢，我们这里呢又回到了3针，然后这一针中间呢它就是空心的。好，铜钱花织完之后，我们
连续织三个上针，这就是一组花型的六针的织法。那后面呢，我们就是不断的重复这六针的织法就可以了哈。我们把第三针拨收过来，盖过前面两针，然后第一针织一个下针，织线带上来相当于加了一针，第二针也织下针，看到吧，它又回到了三针。铜钱花织完，我们又是织三个上针，大家呢就这样织，已经来到最后了哈。第一圈呢织完了，好，第一圈织完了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开始第二圈。接下来的第二圈、第三圈、第四圈的织法都是完全相同的，它们的织法都是三针下、三针上，不断的重复。好，第一个下针，第二个下针，咱们不管第二行是这种镂空的，还是第三、第四行它不会形成镂空的，都是这样正常的路针织一个下针哈。就是呢，不管它是怎样的，咱们都是这样路针来织下针，这是三针下，然后呢是三针上，就这样重复的织。现在第三圈，第三圈、第四圈呢跟第二圈是一样的织法哈，也是三针下一针。好，看到这个时候第二针它就不是镂空的哈，两针三针下，好，织线带上来，接下来是三针上，一二三，好，织线又放下去，这就是六针一个花型，一二三，织线带上来，一二三，好，两组花型，看到吧，大家呢就这样把第三圈第四圈织完。到第五圈呢，我们又要开始织下一组的铜钱花，四行呢织完了哈。织完了之后大家观察一下，教大家怎么看，如果中间停顿呢，我们也可以知道第几行了哈。好，这个有一条横线的，这个是咱们的第一行，第一行上面看一下有四个辫子，一二三四，然后这个中间的这一针，这里有个镂空的洞，这个洞上面有两个辫子，这样呢才表示是一组完整的花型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第五行，也就是又要开始下一组的铜钱花。那么接下来五六七八的织法，这四行的织法就跟一二三四的织法是一模一样的哈，完全相同。好，我们也是挑起第三针，盖过前面两针，然后第一针织下针，然后织线带上来相当于加了一针，第三针织下针，这三针还是三针，接下来织线带上来，这里的三个上针永远都是织上针。好，六针完成了一组花型，第二组花型，第三针把它拨收盖过前面两针，第一针织下针，织线带上来相当于加了一针，第二针织下针，三针上针永远都是织上针，这就是第一圈的织法。织完之后，然后呢就到了二三四，这三圈的织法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三针下三针上，三针下三针上，不断的去重复的织。好，这样呢你就会织完第二个这样的铜钱花，然后又去重复一到四行的织法，就这样一直一直的织，已经织完了哈，一共是织了九组的铜钱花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。那我们成人呢一般是织九组一般是够的，如果头围特别大一点你也可以再多织一组哈。那如果是十二岁以下的小朋友，一般织八组，就是八个铜钱花一般是够的哈。好，那如果你还不放心的话，你也可以比如说织到这个程度的时候，你可以在头上试戴一下，看看呢我们这个长度是否合适哈。那这个就是决定了咱们帽子的一个深度。好，那现在呢我们主体织完之后，我们现在就进入到第三部分，也就是帽顶的收针，帽顶的收针部分。我们现在开始第一圈，第一圈我们这里呢轮到了要织铜钱花，我们先把第三针收过来，把第三针拨收过来，第一针织下针，
第二针呢，这个时候咱们就不需要空加针了，因为这一圈呢我们要减针嘛，所以我们就直接的这两针之下针，相当于减了一针，这就是帽顶第一圈的收针方法，三个上针不变，还是这样来织。好，再演示一次，我们把第三针拨收过来。这两针都织下针，中间不用加针。三针上不变，还是织三针上针。最后了哈，好的，我们第一圈的帽顶收针就收完了，现在开始第二圈。那么第二圈呢，我们要继续的收针。这个收针呢，咱们就是现在是在三个上针的位置来收哈。那因为我这里针数要不够了，所以换成4根直针，也就是这2针下针咱们不变，还是织下针，2针上，好，咱们把第一针和第二针同时织为一个上针，第三针织一个上针，所以大家看到我们三针上，这样一减呢就只有2针了。收完之后织线放下来，好，继续重复这个方法，2针下，织线带上来。先把第一针和第二针，咱们同时织为一个上针，相当于减了一针。第三针织一个上针，好，就这样重复的收，把这一圈收完。开始第三圈，第三圈呢，咱们要继续收针。收针方法跟第二圈是一样的。我们前面已经收了2圈，那么大家会发现每一组由原来的6针，现在就只剩下有4针了，哈。好，我们第三圈的收针方法是2针下针，然后织线带上来，直接把这剩下的两个上针合二为一。好，这就是其中一组的织法，我们就重复这个织法。所以每一组现在就只剩下了3针，2针下，两个上针合二为一。第四圈的收针。第四圈呢，咱们就是把这两个下针同时织为一个下针，就相当于收了一针，然后剩下的上针还是织一个上针，这样每一组就剩下了2针，哈，这就是第四圈的收针方法，两个下针收掉一针，上针还是织一个上针，第五圈的收针。我们每一组就剩下2针哈，那我们第五圈呢还要再收。我们先挑下第一针不织，第二针织一个下针，再把刚才挑下没有织的第一针把它拨收过来。这样做的目的是让这个下针在上面，这样呢看起来会更好看一点。也就是这是一个右上二并一的下针。第五圈，大家收完针之后，我们第六圈，我们再织一圈哈，也就是第六圈。第六圈呢，咱们就不加不减的织，就是你有多少针，咱们就收织多少针哈。我这里呢已经织完了，织完了之后，大家就可以断线，留个这样10几厘米长的线头就可以穿上缝合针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收帽顶。这个收帽顶呢，咱们就是把所有的剩下的针数全部用缝合针把它穿起来就可以哈。已经穿完了一圈，那么我的习惯是为了让帽顶更牢固，我会喜欢再多走一圈哈。好，这里是最后一针，这个是第一针，也就是咱们这些针数呢再穿一圈。好，穿完了，穿完了之后大家就是可以尽力的把它拉紧，这样呢帽顶呢就会拉到中间没有缝隙就可以哈。如果你还担心的话，你第三圈还可以，穿完了2圈，第三圈还可以适当的再走几针，走个几针哈，这样呢就会非常的牢固。然后呢，这里拉紧了之后，你就可以把这个线头带到帽子里面去隐藏一下，咱们在帽子里面去把这个线头藏起来。大家自己藏一下哈，我就不藏了。然后这个起针的线头呢，大家也是要隐藏。我们呢要隐藏在正面，因为呢这个是需要这样翻过来，是需要这样折起来戴的，明白吧？大家呢自己把这个隐藏一下。隐藏完了之后呢，这一款帽子呢，咱们就是全部的
就这样的织完了。好，那今天这一款教程呢，我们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